罗山区域掩埋场从民国八十五年设立到106年的时候，容量饱和，不再进行掩埋作业，转采堆置之后转运焚化处理。今年度获得环境部补助新台币785万元，要施作包括了新设垃圾暂存堆置区、外侧挡土墙改善、地磅优化，还有沼气管塔街等四大项目。今年度富里乡获得环境部环境管理署补助新台币785万元整，内容包括新设立垃圾暂存堆置区、外侧挡土墙改善、地磅优化以及沼气管塔街等四大项目。由乡长江东城率队，会同代表会叶家宏主席、何桂祥副主席以及多位代表等人一同献地会刊，并且由环保管理所以及建设科说明各项工项施作后带来的效益。对，当然也必须范围，我是这边也都洗掉，都洗了。哦，长度多少？长度20米。20米就到前面而已、啊、对，后面这一段然后再来去接，从这边开始20米。同时也表示掩埋场是临避设施，乡公所责无旁贷，做好防止异味飘散、垃圾飞散等项维护的管理工作，也非常感谢环境部对于计划案经费的挹注，以及代表会对于配合款的预算支持，让这个计划可以顺利的来推动，乡内垃圾去化可以顺畅，进而达成垃圾零堆置的目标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